巨大声响让人绷紧神经，高铁危机演练要加强旅客人身安全。今年五月开始，高铁加码要求在车站跟列车上的保全都要装备升级。如何在第一时间能够让组员争取到足够的时间跟空间来照料好所有的旅客的话，那这些人一定要有一些专业的特殊技能。所以我们这一次的合约上的要求，希望这些治安的保全同仁们啊，能够最好是有这些军或警的特勤的实务工作经验。光有武术背景还不够，保全公司装备原本只有手电筒、双节甩棍，现在车安保全多了外穿防刺背心、跟加长型防割手套、三节甩棍、防刺挡板等。遭遇突发状况时，将为列车长争取更多时间，保护乘客、组员安全。我以前曾在海军陆战队服役过，那服役期间学习过很多的一个军事的技能，那这些技能包含了这个武术。我遇到状况时，那列车长会通知我紧急状况，那我会听从这个列车长的一个指示。台湾高铁公司表示，车站保全主要在营运时间和非营运时间定时巡检车站，并视情况不定时增加巡检频率。车安保全则随车巡视行驶中的高铁列车，执行护车任务，维护旅客安全。原视新闻 Rose Devlin 台北市采访报道。